贝贝，另外一只乖仔耶！ Yeah! 好，今天要乖乖陪我拍影片啊，这是临时的奖励哈。影片呢，就是上次我讲的布衣布衣的服装变装秀，就是我在淘宝买了一系列布布的服装。其实这个影片应该是在新年上了，但是布布生病了，然后呢就一直拖到现在。没关系，现在布布康复了，对吗？然后今天呢，就会跟大家介绍一下我在淘宝上面淘回来的狗狗用品。我们先从局外的东西开始吧。好，就是这个头套，这个花朵头套，一到的时候我就开啊，因为它是一个很爱舔手脚，哪里都爱舔的一只狗，所以它一定要用护具。可是，医生给我们的护具是那个太空舱啊，就比较大个一点的。然后它吃不到啊，也喝不到水，我就淘宝找这种。这个是我之前买的太阳花，它戴了它很聪明，它会用手把这东西推出来，因为它很硬嘛，所以它推出来的时候有力量的话，它这个就会拖出来了。我就上网找了这个比较软一点，所以它推的时候它只可以推到这个部分，它不会把整个推出来。而且因为这个它太硬了，所以它这边每次会，我觉得它会很不舒服，所以买这个软的时候它就比较舒服一点。它的口水已经渗透在整个包枕里面了，几乎每个礼拜都会给它洗一次。就是这样可爱的，你看。Sorry， 宝贝。所以这个已经跟它二合为一了，它是完全摆脱不了这个了。可是这个有一个缺点，就是它可以舔到它的后脚，而且这只脚给它舔到有伤口的那一种。但是我觉得它的优点大于缺点，除非我再找到更好的那个头套护具，我觉得这蛮推的。它还有一个是黄色的，我想说给它，因为它是男的，所以我是想要给它哥哥一点，所以我就买了这个，开心的，很可爱吧。第二个呢，也是我要买给他，就是因为他比较大面积，而且他这个可以吃东西，这是算一个小螃蟹吧。可是他这个太大了，这个是什么大狗吧？你看，完全用不到，因为我是照着他的那个颈项围买的，所以他给的颈项围哦是他的 XXXXL size。阿龟没有办法掏这个，你看，我觉得他现在有点无奈，可是他感觉又听得懂我在讲什么。然后我就在淘了几件衣服，这应该是龟龟全部衣服都在这里啊，有一些东西来迟啊，但是还是需要给大家看一看吧。啊，就是圣诞装。我跟你讲，他是一个很爱穿衣服的狗，就是你跟他穿衣，他其实都不会凶你还怎么样。然后这个呢是比较毛茸茸的，比较适合冬天，但我们给它穿也是穿一下，我们不会给它太常穿衣服，因为我觉得它会不舒服，但我只是给它美一下子而已。哇，这个柔韧度蛮好的哦。而且不会有一个很尴尬的点，它不管我，sorry， 你的耳朵忘记可以拿去，因为它的体型很大，可是它的手脚又很短，所以还有一个尴尬的一点就是哦，他可以穿这件衣服刚刚好，但是他的这边又会很长，他的体型已经算是中型狗啊，可是他的手脚是小型犬，就是一个很尴尬的点。不管他穿什么衣服，这边都会很 care。 你看他的手，噔噔噔 ，We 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。哎，你的眼睛看不到，哎，看到了耶！哎呀，好好看啊 ，handsome boy。因为我是想说给他走一个秀，或者是单拍他怎么样，但是他好难，所以呢，我觉得我把他放在这个椅子上不要动，应该会比较好。他平时很喜欢上镜的，我告诉你大家，每次我们拍影片哦，你叫他来录镜哦，他就会默默的走过来这样子。好，我们再来第二套，也是季节的服装。这个呢也是
没有很好的拍过照片，但是因为它是属于很热的，你看这个真的是会要人命，根本不可能大家出去穿，这个就是完全毛绒的。因为淘宝是中国嘛，他们在新年的时候是完全大冬天的，就是他们的狗狗哦是需要到穿毛绒衣这样子的来保护他们的体温，马来西亚就不需要，但是他们就是没有出那种马来西亚的就是舞狮衣服。这个很好笑，他每次带穿了这个，他看不到路，你们觉得谁就是看到笑？锵锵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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锵，会不会我试一下？会不会这里慢慢下？起来，会不会？快点舞一个给他们看，会不会舞一个？这个还是送鳞片的。哎呦，我的宝贝呀！你不要低头，你抬头。哎呀，你抬头，咦，你抬头，就可以看到你啊。那这样子好可爱。下一套衣服就是贝贝的学士服，我觉得看到这个很可爱，而且看到这个你们就可以很清楚看到它的比例好像不是很好。他听得懂有时候，不过你是帅哥，宝贝。好乖哦，我的天哪、啊！哎呀，你这个怎么乖？哇，好灵啊，好灵啊，灵仔！不会啊，这边的手会卡着的，不管是它的剪裁不好呢，还是它的比例不好，它有点生无可恋给我弄的。今天也是很帅，会不会看这里？会不会看这里？耶！好像什么阿伯在穿年轻人的衣服。好，我们来下一套，来一点比较简单的好了。下一个是这个，这是一个披巾这样，然后这是一个小Gucci。这个穿的好帅，看一下，帅气的你。它就是一个链子啦，然后它就是这样子串进去而已。这些啊链条哦都是很有quality的，不是那种很拔凉那种，它整个皮带也是很厚实的，然后这边还有串洞啊，大小狗应该都可以试的，因为它是属于这边比较胖的，所以给它串大概是最后的第三格这样子，所以大狗是没有问题的。这很好看耶，很帅。下一套也是 Gucci。啊，对，各位，灰灰呢已经有 Instagram 了，大家可以去 follow 他。记得 follow 我哟。哎，这件真的很帅哦，这狗狗穿衬衫好帅哦，跟人一样穿衬衫都好帅。然后这一套呢，很好的是，它是吊的，看到吗？这套也是很安它，但是它有一个缺点是，它这里不够长，因为灰灰的身体是属于很长的一只狗。Hello? 那套呢？我就觉得它是蛮适合在马来西亚的，因为，它不算是很热很热的那个材质，它又很好的纽扣啊，然后它这些缝线那些都蛮好的，其实这件很帅耶。然后给你们看下一件也是这样子的衬衫的，就是这个了，这个是 Dior。不好意思，我就是有一种名牌梦，就是要把自己的小孩子打扮成名牌。然后这个呢，比上一套 Gucci 的更透风，然后很软，很适合在马来西亚穿，就是夏天的时候穿。然后这个的话一样啦，这边都是比较长一点，但是它的身体这边就可以包到后面。对于它这种比较。小狗但是又胖的狗呢，就是比较适合啦。然后它的纽扣跟Gucci那一套是一样的，都很好穿。但是这个的话，可能嘎丁会比较小，要买大一号。唉，好了，各位，我觉得它快要下班了，刚好我也剩下最后一套衣服。这个就是小香风，这个很可爱耶。就是这个的话是针织的，会比较热一点。然后啊。它这些珍珠啊都会做得很好看，它的纽扣也是不错啦，但是我觉得蛮容易脱的，而且它的弹性是有的，
然后前两套的弹性就没有那么足够啦，就对于他这种体重会持续增加的一只狗来讲呢，就不太适合。这个的话就比较适合一点，这个的话就扭不太到，比较紧一点点，比较难一点点呐。OK， 然后它的包覆性也是比那个Gucci的好，也是比较属于比较偏长的，这样子很好看。然后呢，我先买这个包包，我以为这个包包是有送衣服的，结果没有，它还有链子哦，超厉害。然后还可以这样子挂，它被我们背链，就是这样，很可爱的一个包包，然后就可以装它的垃圾袋啊，就是可以捡大便的那个垃圾袋。然后它这边有一个扣子，所以扣在衣服上，所以它其实不太会掉。好了好了，快结束了，你快下班了。还有一个就是这个给他出门旅游的包包，这不要改改了吗？啊！它真的很好抱，它是属于小型犬，然后又多肉，而且它很壮哦。我跟你们讲，大家它是有马色的一只狗，给大家看一下这个，看到吗？这是它咬的。咬超深了，我给我制服了，因为我比他更凶。你看，他平时不是这样的嘞。等改改，他知道你在拍影片。我也是这样觉得，他知道我在拍影片，然后他觉得我在骗他。等等，喂，他有一个孔，你看，他可以装他的尾巴。那个叫做九孔。什么九孔？等一下啊，这个有点难，大家给我一点时间。他一脸不甘愿哦。哎呦呦呦！哎呦，看到没有？有个性的狗，那么可爱。哇，你们怎么都会凶？好了，我捕抓到这一幕了。终于有个性的狗啊，就是要放懒仔一下了。五分钟会放懒仔一次。阿伯会穿他的这个太空装啊。等一下，他应该是知道他刚凶我凶错了，不然他不可能这么突然变温柔了。他就是一个背包，然后他的尾巴看到吗？哦，阿伯要上妆了，子弹上弹孔。这个比较难穿，就是看，就改改，来，你要把它抬起来，是不是？那么我们就要把它起飞了，阿伯，呜呼，放起来，然后就这样子可以带它去改改药。那天我是这样子带它去看研发的，结果它怕到死了，走不掉。对，阿伯会开心一点，阿伯。然后如果你们觉得很重的话哦。这里还可以称重量一下，就是让你的腰不会那么不舒服，就像带一个 baby 这样子。但是其实我用过这个东西啊，还是不舒服啦。可是我觉得，因为它很重，它真的很重，它十公斤。肥仔，它真的很重，它现在逃脱不了，也凶不了我，也咬不了我。但是它看起来很开心哦，是没？他只是觉得他等一下可以吃零食，他应该很开心。今天的介绍就到这里啦，然后你们还想要看更多吗？那我就买更多衣服。各位，苏生上次是拍 Jenny 装吗？对，这一次是拍阿伯，然后下一次呢就是拍我的衣服咯。不要，你不要边打广告，你看阿伯看着你，他鄙视你。我要生气，要生气，要生气啊！五分钟一次，五分钟到。有。他生气啊，我觉得。不会。你看你的时候到。各位记得按赞、分享、订阅、打开小铃铛，拜拜。